各位，欢迎你来到1号真相台，让我带你穿越谎言的迷雾，抵达真相的彼岸。有粉丝发爆料，浩哥，快看看吧！说这个中国武汉呢，发生了3名城管在天桥上众目睽睽之下殴打摊贩夫妻2人啊。然后呢，这个事儿呢，海外的反贼们，好家伙，扎堆炒作呀！说这中国你看看，就是老百姓多不容易啊，没有人权啊，是吧？这个城管啊，就是土皇帝啊，对吧？就又像他们死去了的娘一样，在棺材里边穿上超短裙跳起来改嫁一样的兴奋，蛤蟆炒坑啊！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们先来看看这帮轮子精神病摇棍们是怎么说的啊。说8月9号晚，武汉这个警察用手铐石块殴打市民，旁边还有一名警察看戏，手铐打得不过瘾，捡起石块直接将一名女子砸中头部砸晕。具体原因是驱赶睡在桥洞的无钱租房的年轻人起了冲突。由于网络疯传，目前抖音、小红书、微信、快手、新浪微博大面积的删帖封号说民间经济崩塌，年轻人无钱租房本来就是社会失去了救助功能，暴力执法更不应该。民间经济差，年轻人连基本租房都困难，只能睡桥洞，这本身就是社会兜底功能的缺失。驱赶可以理解成城市管理需要，但用手铐加石块砸人头部，明显的超出了必要的限度。执法的底线是保护公民，而非制造更大的伤害弱者本来已无路可退，再以暴力相向，只会加深对立与不信任。更值得警惕的是，删帖封号的速度，信息可以管控，但是社会的现实问题不会因此消失。年轻人就业难，房租高，这个保障不足是持续存在的结构性压力，把问题压住去这个不如正视它，完善低成本的安置力量，加强就业与住房你看了吗？这个反贼这一看就是个轮子号然后还装理中客呢。实际上到底怎么回事呢？他还有一段视频这视频我不能放，现在油管左得很一放就不能播了这位也是个轮子说是中国集体抗争事件记录，这个轮子一看就是个摇棍嘛。说8月9号武汉城管凶残的殴打摊贩，当局删视频压舆情。这怎么又变成摊贩了，而不是睡桥洞的年轻人了呢？轮子和轮子之间你们也不对词儿说8月9日晚，湖北武汉武昌区黄鹤楼一座天桥上，是吧？城管打摊贩，多段现场视频，是吧？一群身着城管制服的人然后在天桥上围殴了2名摊贩，一名城管持续的快速击打女摊贩的面部，将其打倒在地，又拿用手铐击打男性摊贩，男性摊贩失去反抗能力，拿来矿泉水瓶继续施暴重击女摊贩的头部，将其再次打倒。现场还有多名身穿制服的执法人员在旁围观拍摄，无人出手制止。现场路人把视频上交到社交平台，激怒大量网民纷纷接力转发，相关视频遭到审查人员大量删除反正是这些海外的这帮轮子们都这个一个调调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这个事情我到中国的这个媒体上一查，谁说人家中国这个删帖了呀？根本就没删，而且上了热搜了，看到吗？直接上热搜了。8月10号，武汉警方通报了天桥打人事件，3名街道的城管协管员因为涉嫌故意伤害罪被刑事拘留而冲突的起因呢，是摊主夫妇先动手打伤了一名协管员。8月9号的晚上9点说街道的协管员金某45岁，在巡查时与摊主一个44岁的女的还有一个45岁的夫妻因摆摊发生口角中呢，这个2个摊贩先动手殴打了这个城管协管员，面部受伤。随后呢，金某的同事
闻讯赶到现场，3个人共同对这个摊贩夫妇实施殴打。处理的结果就是武汉公安局把这个打人的3个城管涉嫌故意伤害罪已被警方依法刑事拘留，案件进一步办理中。案发次日就已经上了热搜，发了通告了，而且呢，这些视频在中国的网络上是到处都是，一点也没有说这什么删帖之类的啊，朋友们，这个事情还有一个细节就是什么呢？就这个摆摊这个夫妇确实是先打的人，而且打的还挺重就是说这对夫妇呢率先动手，一名管理人员眼角部位明显受伤，是吧？而且呢，他俩呢就打这一个城管协管员制服上被血渗透，头部肿胀，被打成了独眼龙这后半段呢，就是他们的同事叫来人了一看，反正是都压不住火，把这2个夫妇打的也挺惨。但是呢，你看看这个警方最后呢，把这3个城管给逮起来了，而那个摊贩夫妇没事儿。你要按说这摊贩夫妇你先打的人也得抓起来吧，但是呢，哎呀，这个警方也怕，因为大家的舆论都是同情弱者的嘛，对吧？虽然他先动的手那警方也没敢抓他。你看中国的警方也是怕群众，所以我说中国的互联网监督的力量是这个全世界上最大的。不管你多大的官，一旦被中国的群众互联网监督上了，马上完蛋。你说当地的派出所也害怕，连摊贩夫妇都没敢拘，把那3个城管给拘了，而且是以故意伤害罪拘的，那就完了这3个城管不仅是协管员的工作丢了，还得坐牢，最起码得那个判个3到6个月。这是故意伤害，要真的是那个构成了这玩意儿故意伤害的话，3年以下呀严重的时候是7年好吧。海外的这帮反贼轮子们就是以造谣抹黑中国为生，是吧？他们嘴里边没有一句实话。前2天不是还有一个说那个河南的一个好像是跟那个邻居产生口角把邻居给捅了，那个不是在玉米地里抓了10几天给抓住了的那个。那2天的时候，海外的这帮那个精神病反贼们就炒作这是什么那个叫什么呀，民间英雄，抗暴的英雄，是吧？中国广大的老百姓是组织起来往玉米地里边投喂吃的然后呢让他被警察抓不着。实际上呢，最后呢，我一贯就是说嘛这个人民群众说实在的就是乌合之众，他不了解真实的情况之前他很容易被这种同情弱者的情绪所裹挟。最后警方把这个人从玉米地里给逮出来了逮出来以后呢，通报里说他在玉米地碰到当地的群众的时候，为了怕被那个发现因为他有悬赏5万块钱人民币嘛还把几个群众给打伤了。最终呢出来的结果还是什么呢？其实呢他是租了一个人家的那个农村的房子，邻居是有老人的，这个老人呢可能还有点基础病就是怕吵。他租了这个邻居的房子干什么呢？当仓库，干木工活，干装修的，天天什么的刨子呀锯子呀而且天天不分昼夜的开着那个什么机动3轮在人家邻居门口过，他搞装修的嘛，你想想。所以邻居的那个老头说，哎呀小伙子，你不能这么干我有心脏病结果呢这个姓夏的这个货呢就
骂人家老头了啊，说我他妈租的房子，我跟你有什么关系啊？我在我这边干活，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就口角了几句啊，口角了几句以后呢，这家那个老头这家没想到呢，回到他那屋，他就把刀给拿出来了，到了院里边就把好几个人给捅了，追着就跑了啊！你说这是抗暴英雄呢，还是说是一个这个底层的满是戾气的，对吧？啊，精神有毛病的这么个货呢？对这个你看到没有？海外的这帮精神病的轮子们，这帮摇棍们，中国一旦出个什么事儿，他们就海外的可这个劲儿的造谣，也对啊。这帮底层的这帮货啊，也就靠这个造谣在法轮功那儿领点经费了，要不然的话，他怎么活呢？啊，一群社会最底层的垃圾蛀虫，幸好啊离开了中国。点个订阅吧，咱们下期再聊。